Hello， 大家好，老赵聊环保，今天我们聊维修。环保设备包括水、气、声、渣。今天我们聊一聊水处理设备的维修。设备故障维修无非就是不能运转，运转不达标。为什么会这样？我们怎么解决呢？出现故障，分析原因，总结几点就是技术工艺落后，设计不合理，处理设备产品质量不过关，管理运营不到位，监管不到位等等。那么设备维修就是故障的排查和问题的解决。设备维修包括管道、泵阀、电气系统等维修。另外，基础运营资料是维修的基本参照依据。维修后设备正常运转，确保出水达到国家相应标准，才算维修完成。以市政垃圾渗沥液处理为例，我们看一下工艺先进的碟管式膜渗沥液处理设备，它常见问题就是膜损坏造成出水不达标，以及系统调试问题。我们可以帮助维修，实现设备达到碟管式膜处理设备以及生活垃圾渗沥液碟管式反渗透处理设备的相关标准。例如，这套山西某填埋场的集装箱渗沥液设备，供应商为某重工，问题就是出水不达标。经过我们工程师的梳理检测，造成出水不达标的问题包括有模组件的破损、后处理的失效、控制系统故障。这套设备的维修包括膜维修、后处理维护、系统调试以及运营的专业培训。普勤提供专业的设备维修服务，并提供最基础的资料恢复建设以及运营制度的建立，减少故障的发生。提供培训指导，菜鸟也能快速入门，也诚邀各地环保企业合作联营。设备故障归根结底是人的问题，我们要从工艺设计上提升设备合理性，把控供应商产品质量，自我监管，执行制度化运营。某些设备必须要专人专管的，就一定要专人专管。好了，今天主要是告诉大家，环保维修其实很简单，如果不会修，可以找专业公司服务。